你好，你好，什么情况，爹爹？什么毛病？我左右打方向盘的时候，这个门板子这附近就是总有异响，然后一踩刹车也是，就跟有个铁球似的，咣当咣当咣当。副驾驶，对，副驾驶这能有异响的全都拿呢，包括踏板。就有这声儿。对，反正胶套的换不少。你真狠！来吧，我来试一下，来。哎，就这声儿，真的。好，向前面靠道边，在我座椅下边了。地毯拆了，前两天检查吗？就在这儿。来来来，我坐后面，你再试来。好，找到了。走回家。出风口里掉了个东西，前面立起来啊，转。慢点慢点慢点啊，别碰着皮革了。好 ，OK， 就在这里。哎，我都摸着它了，不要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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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在这儿。这小球花我1000，花几千？好了，行了，装好就 OK。